这里面要是没有灯、没有这些路标的话，我估计啊，很容易就迷失方向了，出不去了，这可能啊。在没有空调的年代，人们是如何来避暑的？答案就在这儿。我现在的位置就是巫山脚下的四牌楼。在当年的时候，这里边本身就是一个国防的工程啊，整个山体大概是掏空的，现在用不到了，所以说改成纳暑避凉点，是非常物尽其用的了，一点都没有浪费，要不就得封闭起来了。现在看到前面有电影院、有健身区，还有阅读室，这可以啊，在里边一点都不寂寞。为了保证空气流通，这个吊扇也是起到了很大的作用。这边也在娱乐，这个娱乐好。免费礼包，这个可还行。饮用水也给备好了，整个里边还是四通八达的。你看，这边比较梦幻。然后这边也有，这边是我们刚进来的位置，很大呀，这里边要细细的探索。卫生间也是有的，那既然来了就去一下啊。这里还能激光打靶，娱乐设施很多啊，就类似于开枪嘛，是吧 ？biu biu。这边电影院正在放着电影啊。离得远了看不太清啊，还是要往前排坐一点。应该放一个剧目会非常好啊。日落香残，扫去烦字一点儿，如灭我心。现在我就要去看看那个激光打靶区，是不是免费的呀？不知道啊，打两下练练手。哇，有感觉没有？这里面还有一个旅社啊，但是这个旅社应该就是吉祥物啊，只能看不能住的，就是还原一下当时的社会，就是这个样子的，看见了吗？没有经过那个年代的朋友们，可以好好看一下。这个高度和这个宽度，开卡车应该是可以通过的啊。咱们现在越往深处走是越凉快啊，前面可能是一个出口吧，看到亮光了，这种亮应该是自然光，这就是我说的自然光。这个电影院和边上那个影院还不大一样，结构不一样，这个就是大屏了，看得比较清楚。他这个电影放不知道是不是有时间呢，就不等了，不知道几点能放。出口为什么要画一个飞机的形状呢？难道这里边飞机也能通行？只要不起飞，能在里边推着走？杭州的纳凉点不止这一处啊，现在我要去另外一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已经看过了，这是比较大的啊，另外一个应该相对比较小一点。其实今天的温度总体来说不高啊，所以说到里面感觉没有那么凉通透。如果说那种40多度非常高温的情况下，哎呀，一进到里面感觉一下子就满血复活了。现在我就开着11路去下一个地方，不太远啊，800、900米。前面很快就到我们下一个目的地了，这里是白马庙啊，白马庙巷。这嘴挂不上档了。这边就是杭州的老城区，正儿八经的杭州城。已经到了，在一个小巷子里面，这个比较隐蔽啊，一般人还找不到呢。下面是掏空的避暑点，这个防空洞啊，上面就是居民。这其实是在一个半山坡吧，这边能看得到，下面建的都是房子。好，进里避暑了啊！哎呀，进门感觉有点像一个菜市场，有没有？哎，朋友，这个比上一个小了很多啊，但是装修不错。
哎呀，太窄了，这个应该只能走人，车肯定是走不了了。中间这个位置就是没有装修的了，前面还有一点，再往前走一走看看。我估计这里面不大，可能是快到头了。哎呀，但是真的好凉快呀！你看这个地上都是水。门口还是有个电视机的，但是这个看不太方便吧，椅子都在里面。去吧。今天探洞最后一处地点就在这个馒头山下，这里原来是南宋皇城的那个遗址。在我手指的方向，看到这个绿色的门了吗？这里就是我们现在进去看一下。南宋皇城就是以前赵构待的地方啊，跟我们上一个看的洞差不多啊，装修不太一样，那个是拱形的顶，这个是四四方方的。这边还有一个耳室，这里面温度什么样？看这个墙面就能看出来，亮亮的全是水，所以说这里面很潮很潮的，睡觉估计是不行。会得病啊！这里有温度计，我们看一下，24度，还可以。这里有一个小门，是卫生间，卫生间前面，好像有孔，看看那个孔对面是什么？大概是山体。我的眼神比较好啊，我看着有点像山体。哇，拉倒吧，挺吓人的。这个洞真的是太小了，就有几十米就到头了。确实啊，这里就是头了。还有一个小门没开的，里边应该也有，但是应该是没有开放的区域吧。过去看一眼。这里面真的比上一个地方要凉快多了啊！主要是这个空间小啊，这里面还是有的，但是没开发。手电筒照一照，看能不能看得到。哎呀，不行啊，必须得拿强光手电才可以。那今天就到这里了，不耽误大家的时间了，别忘了点赞关注哦。